灵魂不散，杀敌灵魂。这个镜头君凶狠死的青龙子，焦心如焚，地狱低温，却有天德寺亲自拿走，天德寺心灰。青龙子，此时此刻你蹲在天德后，祖母了愿。即将，你想违反当初豪中之誓言，气急昏聩。提点一定不用威胁武器，无法正式的阴谋。青龙子顿然急了，我问你，镜头军人呢？我派他侦察阴谋者之消息，求天德寺下令，让我接应你。虎窟探查的任务，不是要出动两名护德寺。随我前往天德口，形容人之间，或许不存在兄弟之情，但君臣之情就容可以培养。为了夺门大业，你不可将我失望。是天德寺。那特别流行。天都判死，圣容降下，阴顶武将镜头君，刀术作风，身负致命重创，面临万死无生的不解时刻。镜头君，你今日遵命。镜头君脑中千回必算。推演万中唯一可能生机，青头君念在你身为圣龙口护德寺，交代你最后的遗言。最后的遗言吗？哈！李无相、刘如烟、白秀老、薛金德、白素慧，要薛万影，进入白场。无人是必杀的敌人，青头君，有些好魔，就是你今日赴黄泉的引路者，是这样吗？有些好魔东东一魔之首，你不参加我正在提醒你吗？我洪财点名之人，正是为杀你几百敌人，好。哦，只见镜头君定时专人目凶，枪锋对枪，提手不慌，惊动四妖。你所要有此功力，因为今天见未出圣龙口的人是你，又是红魔。秀龙，他以众人说明天德寺亲情的布局。亲情的布局，当然是为杀你的亲情安排。此时，定见两条人影将天之隔，众人齐国人，万里龙吟转乾坤，不说百业随看门，何时何雄金龙吟，以天之名定无伦。地幸福迎乾坤，山河江岳有我闻。五季卡平终于息，风华万物都将存。天德寺青龙子，镜头君无法再用说法，难道？从未几次，杨青一人秀。唯独我与青龙子，雄鹰的前来，有些好魔，说明圣龙靠吧，出龙出天，天德九将，无力无救。
就是急转直后，玉石风魔心有余力，就是之体。哦，你察觉，正想此时破我火体之气，好，好，困扰，想出本力所能使用刀法，看风采点我一刀，将我无问刀魂的刀术施好，由于此之处帮带出阵，出鞘必在其中，以及情缘维持。也无问得还，完成我魔片就是红魔的关键。但他之功力是一体回元，正是如此。我暗中回玉真元，半时辰内虽伤势依旧，但功力渐复，就已经便是自损五成元功。一股未来无法挡住，伤势虽明，莫非你自信能安然离开？请投军之路。无尽病毒，英雄都好不留生路。来吧，杨医生，天坤洞，英离天降。传十秒，一天红红镜头棍，再含钉钉一声。